原来张宝仔是清代沿海最大的海盗。饶命！清军！张宝仔，你是张宝仔？你明明知道张宝仔是被逼才会做海盗，为什么还要赶尽杀绝？兵就是兵，贼就是贼，放废了爷之命，捉拿张宝仔，我攻是吧？你这个背恶，我跟你没完没了！